各位看官，咱们又来了。上回咱们说到，那魏京全这代理阎罗就在巡抚府的后院里开了森罗殿，升堂审案。那老父亲跪倒在地，想当初他一时糊涂，把那732个海防水兵给调去了不该去的地界儿，害得人家全军覆没，一个活口儿都没留下。魏京全那脸冷得跟冰块似的，一字一句地重复着732条命，一个活口都没剩下。是，实打实的是小人的错。你可晓得？魏京全那嗓子眼里冷得让人发颤。这700多条人命里头，有那家里头有老娘，有那媳妇儿孩子的，他们一死，家里人没个依靠，有的活活饿死在街上，有的被逼着卖身给人当那奴才。老父亲跪在地上，浑身上下抖得跟那筛糠似的。小人真的知错了。知错。忽然那一大帮子鬼魂里头，有个阴森森的鬼魂窜了出来，厉声喝道：知错有个屁用，能把咱们大伙儿给救活吗？那是个年轻的兵丁，那脑袋都被砍掉了一半，瞧着是血肉模糊。紧接着哇啦啦的，更多的鬼魂全站了出来。就因为你一道糊涂命令，咱们大伙儿的命全没了。还我命来，还我命来！众鬼那声音越来越高，哀嚎声、愤怒声吵的是震耳欲聋。巡抚大人藏在假山后头，瞧着这一幕，那心里头啊，难受的跟刀绞似的。他压根儿就没想到，老父亲一道命令，竟然闹出了这么大的灾难。700多条人命，还有他们那身后无数个没了依靠的家。给本官肃静！魏京全狠狠地又拍下了惊堂木。众鬼这才哑了火，可那眼里头的恨意一点没见少。魏京全翻开那卷宗，那嗓子眼里冷得能掉冰渣。曹总督，你位居高位，却错调军队，害得732个活生生的人死于刀下。按着阴曹地府的规矩，他顿了那么一下，那声音跟那闷雷似的，判刀山地狱服刑500年，压下去。老父亲一听这判决，浑身就是一震，可没说一个字儿。他只是低下了那脑袋，默默的就给认了。众鬼一听这判决，有的拍手叫好，有的冷笑，还有的在那抹眼泪。等等，就在这千钧一发的时候，一个声音冷不丁的响了起来。所有鬼魂连带着那魏京全都一下子把头给转了过去。巡抚大人从假山后头迈步走了出来。魏京全那眉头啊，微微的就那么一皱，可没吭声。巡抚大人走到堂前，扑通一声就跪下了。各位将士，他那嗓子眼里直打颤，可还是硬撑着，让自个儿平静下来。我是他的儿子，我爹犯了弥天大错，我没法给他说好话，可我想替他服刑。说完，他重重地磕了一个头，那脑袋磕在地上，咚的一声，闷得很。替他服刑？有个鬼魂冷笑了一声，冤有头债有主，你顶个屁用？你能让咱们大伙儿再活过来吗？巡抚大人抬起了头，那额头上已经磕出血了，可爹他呀，真不是有心的。不是有心。那个年轻的兵丁厉声喝道，不是有心，他是总督，权大得很，一道命令就拿咱们的命不当回事。众鬼又是一阵喧闹，吵嚷着非要严惩不可。巡抚大人跪在地上，嘴里头一个字儿也说不出来。他知道这些冤魂说的对，老父亲办了错事，而且是再也弥补不回来的大错。就在这会儿，他瞧见老父亲也抬起了头，接着老父亲挣扎着站了起来，转过身，面向那一大帮子冤魂。诸位将士，他那嗓子眼儿沙哑得很，可那语气是铁了心，是我对不起你们。老父亲跪在地上说道，想当年我当那总督，却办了糊涂事，害得你们家破人亡，这所有的错都得算在我头上。他吸了一口气，继续说，我愿意承担那所有的惩罚，甭管是刀砍还是火烧，我绝没有半点怨言。说完，他转向魏京全说，可我有个事儿想求求您。求个什么？魏京全问道。
我那不成器的儿子，他是无辜的。父亲那嗓子眼里直打颤，他刚才坏了规矩，都是我这个当爹的，给他连累了。巡抚大人听到这话，那眼泪啊，就跟那断了线的珠子似的，哇啦啦的就往下掉。老父亲转过头，瞧着儿子，是爹对不住你。爹活着的时候办了错事，死了还得让你为我奔波操心。不，爹。老父亲没让他再说下去，记住爹的话，好好的当官，别犯我那样的错。至于我，该挨什么罚，我都认。说完，转头向那700多个冤魂说道：诸位将士，我晓得你们恨透了我，这份恨啊，我心里头都明白。说完，他跪下了，照着那地，咚的一声，重重的磕了个头。众鬼瞧着这一幕，有的还是气得不行，有的脸上神色复杂，有的干脆就低着头不说话了。魏京全瞧着这对父子，那眼里头啊，闪过一股子说不出的复杂劲儿。魏京全沉默了那么一会儿，才缓缓地开口：曹总督。他那嗓子眼里没那么冷了，这判决已经定了，没法子更改。那500年的刀山地狱，你非得受着不可。但是，他顿了那么一下，你办了错事，害了732条命，如今他们的家里人还在阳间受苦，有的不晓得亲人是怎么死的，有的应得的抚恤金都没拿到。你要是肯，就可以在挨刑的时候托梦给这些将士的家属和你的救赎，让家属知道自个儿的亲人不是白白丢了命，而是因为那上头官员的一道命令。另外就是让你的救赎赶快把抚恤金发到家属手里，让他们免于挨饿。老父亲赶紧说：好，好，我去。还有，魏京全接着说，每当有这么一个将士肯放下那股子恨劲儿，饶了你，他瞧向了那一大帮子鬼魂，你的刑期就会少了那么一点儿。众鬼一听这话，一下子都给愣住了。不光是这样，魏京全那嗓子眼里越发的深沉，诸位将士，你们心里头要是老揪着这股子恨不放，也是没法儿去投胎转世。这份恨啊，会是你们自个儿的大枷锁。可要是你们愿意放下，饶了曹总督，你们自个儿的罪过也会轻一些，能早日去投胎。他顿了那么一下，这么着吧，饶不饶，你们自个儿拿主意，甭着急，慢慢想，慢慢定。说完，魏京全瞧向老父亲，至于你能少挨多少刑，就看大家了。老父亲跪在地上，眼泪哗哗的，多谢阎王大人，大恩大德。魏京全点了点头，瞧向那一大帮子鬼魂，诸位，我已经说清楚了，你们肯不肯饶了曹总督，饶了自己，那也是你们自个儿的意愿。退堂。他啪的一下拍下了惊堂木。众鬼一听这话，那脸上是神色各异，有那心里头火大的，摇着头就走了，那背影里头尽是怒气。有的点了点头，瞧着老父亲，那眼里的恨劲儿好像淡了那么一星半点。有的处在原地，低着脑袋，一个劲儿的琢磨，也不知道在想个什么。那个年轻的兵丁直直地瞧着老父亲，沉默了好一会儿，最后长叹了一口气，转身也走了。他临走那会儿，回头瞧了一眼，可一个字儿都没说。渐渐的，那700多个鬼魂一个个都消失在了夜色里。到最后，这院子里头就只剩下那跪在地上的老父亲和巡抚，还有那高台上的魏京全。老父亲跪在那儿，瞧着那些没了影儿的背影，嘴里头一个劲儿的念叨：我会的，我准会好好托梦，好好把这罪给赎了。魏京全瞧着这一幕，轻轻地叹了口气：曹总督，明儿个就开始挨刑了。是。老父亲那身子骨直打颤。魏京全起身站了起来，至于你能减多少刑，只有那时辰才能给你个准数。他啪的一下拍下了惊堂木，退堂。各位看官，瞧瞧，这一场阴间的审判，把那3年前的冤屈全给揭开了。谁知这魏京全没把路给堵死，反倒给了老父亲一个赎罪改过的活路。那700多个冤魂心里头那股子恨劲儿，又肯不肯就这么放下了？
好了，今儿个的故事就先说到这儿，咱们下回阴阳判官大结局接着给您好好的唠。